现在来介绍大七和弦的按法。大七和弦又叫做 Major Seven，它的组成音是根音，跟大三度、完全五度，还有大七度。在吉他的第五弦上面选定一个作为根音，也就是影片中我写一个 R 这个位置。接下来我把这个和弦的大三度、八度音，还有大七度、五度音。把它们的相对位置画上去。现在介绍第一种按法，在这个按法里面，我会省略五度音，只弹根音、大三度跟大七度。我的按法是用左手中指按住根音，食指按住大三度，小指按住大七度。影片里的根音是第五弦的第五格 D，所以是 D major seven。接下来，我把大三度这个音再高一个八度，所以它会移到第二弦上面。影片中，我的食指按的这个是原本的大三度，小指是高八度之后的大三度。接下来，我要把被省略的五度音加回来了。先把五度音的相对位置画给大家看。我会弹第四弦上的五度音，用食指按根音，中指按大七度，无名指按五度音，小指按大三度。